上街，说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春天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清早上摘果点，喝着露水泡着树，抬起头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，碰到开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甜蜜的战斗。对对对，是这样的。李老板，您就放心吧，这个星期我就把货全部给您送过去。好嘞，再见。看样子又要加班加点的干活了，这个星期有的忙喽。哎呀，好疼啊！天亮了。熊二，熊大，熊大，这边这边，快来看呀，熊大！熊二，你大清早的乐啥呢？熊大，你快看呀，蜂窝！哎呀，太好了！蜜蜂竟然把蜂窝进到俺们家门口来了，这下早餐不用愁了。哎，等一等，熊大，俺有个好主意。啥好主意？熊二，俺们为啥要扮成这个样子呀？这叫伪装，电视上就这么演的。首先，俺们要装扮成蜜蜂的样子，让他们熟悉俺们。等他们把俺们也当成蜜蜂了，就会一直分给俺们蜂蜜吃了。哎呀，熊二，你这个主意可真不错呀！必须的，嘿，走。嗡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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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嗨，小蜜蜂，你们好啊！熊大，你快看呐，蜜蜂在你的鼻子上。熊二，千万别打喷嚏。熊大，这咋了？还愣着干啥？快跑！等等俺呀！熊大！别折了，别折了！来来来来来！熊大，你快过来呀！哎呀，熊二。你这方法能不能行啊？哎呀，听俺的吧，这次肯定没问题。只要跟他们成为了朋友，以后就有的是蜂蜜吃了。哎，好，为了蜂蜜，咱们再试一次。一只小蜜蜂呀，飞到花丛中呀，熊二飞呀，熊二飞，一起来跳舞呀，嘿嘿嘿嘿嘿。俺也来，哇吼！哎呀，
哈哈哈哈哈！哎，不是过夜的，熊二，熊大，咋办呀？快点儿跑吧！俺真的不是过夜的，不要呀！哎，哇！蜂王，对不起，俺伤到你了吧？熊二，蜂王好像没有生气啊。那俺们现在算是朋友了吗？咋？你还想跳舞呀？熊二，你这次做的真棒！那当然了。关键时刻竟然要下雨，这不是耽误我干活吗？怎么说下就下了呀？还是先回家避雨吧。真倒霉！这怎么会有个蜂窝呀？就当强哥我日行一善吧。蜂蜜，你别吃俺的蜂蜜！熊二，你又说梦话了。啥声音？哦，熊大，熊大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熊二，你快去看一下蜂窝，快！不见了！啥？熊大，蜂窝不见了！哎呀，那还愣着干啥？快去找啊！光头强的伐木锯，啥？光头强？光头强人呢？熊大，你看，哎，难道是光头强偷走了蜂窝？哎，俺的蜂窝！哎，谁呀？光头强，树砍得怎么样了？我还等着收获呢。李老板呢？这里突然下起了大雨，我大雨你骗谁呢？我这边一片晴天呢。那个李老板，我们好像不在一个地方。我不管，给我你这个人的胡子就别想拿了。李老板，你肥波，天哪，蜜蜂！天晴了，得把这个蜂窝送出去才行。没有叮我。太有意思了。熊大熊二，我没砍树，你们想干什么？果然在你这儿，光头强，那个蜂窝是俺们的，你快点把它交出来，把它给俺，给俺，不给，这是我捡的，给俺呀，来了，快给俺，我的蜂窝。熊大熊二，你们给我站住！别跑！快给我站住！哎呀！
快把蜂窝还给我！这明明就是俺的蜂窝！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咦？哎，这是咋回事呀？蜜蜂咋都跑到光头强那儿去了呀？这是为啥呀？看到了吧？这些蜜蜂都承认强哥我了。这算啥？看俺的！小蜜蜂快回来，还我蜂窝。哦，停，到此为止吧。俺觉得事情有点奇怪，光头强，你是咋得到这个蜂窝的？事情是这样的。哦，原来是你救了小蜜蜂呀，光头强，俺们误会你了哈，对不起。没事没事，等蜂蜜酿好了，记得叫上我。一定一定。在这森林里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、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要幸福和甜蜜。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那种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我的蜂蜜，永远爱你，我的蜂蜜。